台湾的农业技术闻名国际，尤其在稻米的栽植及品种的研发上更是领先全球。今天节目要带大家认识国内一家致力传递台湾优质农业精神的企业，将台湾傲视全球的顶尖稻米品种台湾之光194发扬传承，并传递至全台及全世界。凭借着天然纯净丰沃的土壤以及四季如春的气候，在台湾这一块令人赞叹的土地上孕育出世界顶尖的稻米作物。而益东企业就是肩负着发扬及提升台湾卓越稻作技术的使命而创立，致力推广台湾优质米粮，提供国人最高品质的好米。当时我们到台中区农业改良场试吃许志正博士他培育出来的白饭，在吃饭的过程中，194有特别的黏 Q 以及它独特的香味，这个香味在市售的香米当中是没有这种味道的。所以我们回到工厂之后就开会决定要跟台中区农业改良场寄转这个台中194这个品种。工厂内生产线上正感知着即将在全台最大超商通路上市的台湾之光194，也就是台中194米种，它是台湾稻米史上最顶尖的品种。194乃由台耕九号之父、有育种专家美誉的许志胜博士，耗费18年心血，遍寻国内外香米品种，最终以世界最名贵的印度香米品种 Basmati 结合台耕九号的基因栽培而成。我们从103年跟台中区农业改良场寄转到现在，全省的米厂里面只有我们公司有在做这个稻种的种植。稻种的种植就包括它的原种、原种、采种的部分，这个都由我们工厂器作部的专业人员来处理这些事情。一般的米厂这些事情都会交给秧苗厂来处理。传承台耕九号优异口感，搭配七叶兰优雅香气，品质口感远远超越日本月光米，成为全球精品米界中的传奇。透过技转及气作模式来确保194的优异品质，产品有履历标章，通过374项农药残留检验，让国人享有最高食安等级的顶级好米。加上我们先下放入我们的白米，烤过的鱼松。场景来到国内知名日本手作料理餐厅，庄永胜料理长正以手忍而精湛的技法制作鲑鱼烤饭团，而料理长所采用的米饭品种正是稻米之最的台湾之光194，取代以往惯用的日本月光米。这支194的米，它让我觉得它是台湾目前来讲让我很改观的一支米。它能够呈现出的特色是因为它的米香可以让我们做料理的人来讲，你可以有更大的空间可以去做表现。我们现在要定型，再打开，成型后我们再来做切割的动作，稍微将刀子沾点水，食用水，这样切的时候比较不会沾黏。如果我们说以这一道卷寿司来讲，它碰撞出怎么样的一个料理感觉的话，我只能说，当然它的米的细致的 Q 弹度，而它的饱满，一般可能会被寿司醋给掩盖过去，而它不会因为这样的一个醋味去掩盖它。细致且晶莹剔透的外观，并拥有 Q 弹饱满的口感，七叶兰优雅的香气，口齿留香的回韵，让品尝过的日本料理专业师傅都为之惊艳与赞叹。目前已成为国内顶级日式料理店的米饭食材主流首选。天然米食，我们是以履历器作单一米种为宗旨来推广台湾最好的稻米。那台湾之光正是实现我们这个理想的最好的稻米品种。那我们希望在未来在台湾都能可以让消费者都可以吃到超越日本月光米的稻米，甚至我们希望未来可以利用台湾之光，进而来进军全世界，让大家都知道台湾的米是世界最好的。台湾之光194的诞生，
成功在全球稻米史上写下辉煌的一页，未来更要持续让台湾顶尖好米传递全台乃至全世界。